我们今天早上就一个行程，就是去玻璃船。我们要出发了，我们回到了港口。我们要探索拉美，探索海洋，前进啊！哇，早上蛮早的船班也出动了。我发现早上的人潮真的很少。当然，现在没有什么台风了。如果遇到天气不好的时候，可能大排长龙。这是蓝白航运要回程的售票窗口，我们要去玻璃船。OK， 探索拉美就在前面啦，我们要去报到了。这边有一些海底观光半潜艇啊，搭蓝鲸号，带小朋友走走。OK， 我们换了船票，我们就去报到，排队集合啦。它其实这里有探索拉美跟蓝鲸号，这边就比较没太阳了。真的是美丽的港口啊，天气不错。走，我们看到探索拉美的船啦，哇，有红色的，也有蓝色的嘞。走，孩子充满了期待又开心。哇，我们现在进来半潜艇下面呢，我们来看鱼还有海龟啊。你要不要坐？要坐妈妈旁边还是坐爸爸旁边？呀，带小朋友来体验一下半潜艇的感觉。孩子现在在等待了，来了海龟，绿色脂肪叫绿蜥龟。顺便复习一下，类似有这种半潜艇在日本，而且我们又比较容易去，还有什么地方可以看得到？就是冲绳的 Okinawa。也是鱼呀、对呀、鱼在游泳啊。珊瑚。珊瑚礁，对。然后老袁在介绍海龟啊。有看到小丑鱼呀、还有角蝶鱼呀、乌尾，还有河豚，都在这边，好漂亮，对不对？对呀、还有好多鱼哦。哇，这边好清楚啊、哦！这里有没有看到龟龟？有没有看到龟？好多龟龟有没有？有没有看到海龟？好多只啊！这里的海水很清澈。哇，好多鱼在游。哇，有看到一只睡觉乌龟壳。好多鱼群呢，好多鱼群呢。那边有一只在走路。哦，好大一只哦！哎呀，过去了。哇，好大一只哦！海龟在游泳。这有一些海边珊瑚啊。哇，真的好清澈，好清楚。好多鱼群啊。这里有没有看到一只海龟？哇，好大只哦！海龟有没有？有一只。哇，海龟在这。好大一只啊！哇，这里也有。
海龟啊，开心啊！现在船要准备开回去了，现在我们到外面，准备回程啦。那艘船要去浮潜的，我们要回到港口了。好吧，半潜艇的活动结束了，好，我们再去逛一逛。我们要准备坐加班船了，我们要排队。孩子有点累了，我们就玩到这个时候了。真的累了，累了。加班船来啦！不过这是假日，今天是假日。来，我们快闪小琉球就到这里喽。